黄房间的秘密。加斯东·勒鲁。第29章。斯坦格森小姐尘封的往事。在接下来的几天里，我有机会再次问她去美国做了什么，但是她的回答并没有比在凡尔赛的火车上说得更清楚，而是把话题转向了案件的其他方面。直到有一天，她终于对我说：“请您理解，我迫切需要了解拉尔桑的真实身份。”当然，我说，但为什么要远渡重洋去寻找呢？他开始抽他的烟斗，并转过身去背对着我。显然，这一点触及了斯坦格森小姐的秘密。鲁莱塔比尔认为，这个秘密以一种如此可怕的方式将拉尔桑与斯坦格森小姐联系在一起。这个秘密，他在斯坦格森小姐在法国的生活中找不到任何解释。我再说一遍，认为这个秘密必定起源于斯坦格森小姐在美国的生活。于是他便登上了轮船，他要去那里查明拉尔桑究竟是谁，并收集必要的材料来让他永远闭嘴。他去了费城。但是，究竟是什么可怕的秘密曾迫使斯坦格森小姐和罗伯特·达尔扎克保持沉默呢？这么多年过去了，在一些耸人听闻的报纸发表了一些文章之后，现在斯坦格森先生已经知道了一切，并且据说已经原谅了一切。这个秘密可以公之于众了。而且，这件事说来话长，却也简短。这将使事情回到应有的位置，因为不乏一些病态的头脑会将一切归咎于斯坦格森小姐，而她 Paula Gogatray-Sindin 在这整个阴暗的案件中，从一开始就是受害者。事情的开端可以追溯到很久以前，当时他还很年轻，和他的父亲住在费城。在那里，在他父亲一位朋友家里举行的一次聚会上，他认识了一位同胞，一个法国人。他用他的风度、智慧、温柔和爱意吸引了他。人们都认为他很有钱，于是他向这位著名的教授求婚。斯坦格森先生打听了关于让·鲁塞尔的信息，并且从一开始就知道他要和一个无赖打交道。然而，让·鲁塞尔，你们已经猜到了，不过是著名的鲍尔麦耶的又一个化名。鲍尔麦耶当时在法国受到追捕，并逃往了美国。但是斯坦格森先生对此一无所知，他的女儿也不知道。他只会在以下情况下得知真相：斯坦格森先生不仅拒绝把女儿嫁给鲁塞尔先生，而且还不让她进入他的家。年轻的玛蒂尔德当时的心里只有爱情，他认为世界上没有什么比他心爱的让更美丽、更好了。他对此感到非常愤怒。他没有向他的父亲隐瞒他的不满。他的父亲于是把他送到俄亥俄河边，去辛辛那提的一位老姨妈家暂住，好让他平静下来，让在那里和玛蒂尔德见了面。尽管他非常敬爱他的父亲，斯坦格森小姐还是决定摆脱老妇人的监视和让鲁塞尔私奔。两人都决定尽快利用美国法律的便利结婚。他们就这样做了。他们逃走了，但是没有逃得很远，只到了路易斯维尔。在那里，一天早上，有人敲响了他们的门，是警察。他们想逮捕让·鲁塞尔，他们也确实这样做了。尽管斯坦格森教授的女儿提出了抗议和尖叫。与此同时，警察告诉玛蒂尔德，她的丈夫不是别人，正是大名鼎鼎的鲍尔麦耶。绝望的玛蒂尔德在一次未遂的自杀后，回到了辛辛那提的姨妈身边。姨妈见到她，高兴得差点死过去。8天来，她一直在到处寻找她，却不敢告诉她的父亲。玛蒂尔德让她的姨妈发誓，斯坦格森先生永远不会知道这件事，而姨妈也发了誓，因为她对这种情况感到内疚。1个月后，玛蒂尔德·斯坦格森小姐回到了她父亲的身边。
他满心悔恨，心已对爱情死了，只是在心里默默祈求一件事，永远不要再听到关于她的丈夫那个可怕的鲍尔麦耶的消息。通过无限的辛勤工作和对父亲的奉献来弥补自己的过失，并在自己的良知面前得到救赎。他信守了诺言。然而，当他在向罗伯特·达尔扎克坦白一切之后，相信鲍尔麦耶已经死了，因为曾有他死亡的传闻，并决定让自己享受与一位可靠朋友结合的至高喜悦时，命运却和他开了一个残酷的玩笑，让鲍尔麦耶，他年轻时的让鲁塞尔复活了。他让他知道，他永远不会允许他与罗伯特·达尔扎克结婚，并且他仍然爱着他。不幸的是，这是真的。斯坦格森小姐毫不犹豫地向罗伯特·达尔扎克倾诉了一切。她给他看了让鲁塞尔·弗雷德里克·拉尔桑·鲍尔麦耶写给他的信，信中回忆了他们在路易斯维尔租下的那间迷人的小神父住所里最初结合的时刻。神父住所魅力未减，花园景致光彩依然。那个卑鄙的家伙自称富有，并表示想再次把他带到那里去。斯坦格森小姐向达尔扎克先生声明，如果他的父亲怀疑到如此的耻辱，他会自杀的。达尔扎克先生发誓要让那个美国人闭嘴，无论用说服还是武力，即使他不得不为此犯下罪行。但是达尔扎克先生不够强大，如果没有那个好小子鲁莱塔比尔的帮助，他早就失败了。至于斯坦格森小姐，她又能对那个怪物做什么呢？第一次，当她在受到那些让她有所警觉的威胁之后，她在黄色房间里向他出现时，她试图杀死他。不幸的是，她没有成功。从那一刻起，她就成了那个看不见的存在的必然受害者。她可以一直勒索他，直到他死去。他就住在他的家里，在他身边，而他却不知道，并且以爱情的名义要求和他约会。第一次，他拒绝了他在40号邮局的信中提出的约会要求，而那次拒绝导致了黄色房间的悲剧。第二次，他收到了一封他寄来的新信，这封信是通过邮局正常寄达的。他在养病期间在自己的房间里发现了他，他回避了约会，和他的女伴们一起把自己锁在了书房里。在那封信中，那个卑鄙的家伙警告他说，既然他行动不便，鉴于他的情况，他会去找他，并且会在某个夜晚、某个时间出现在他的房间里，并让他采取一切措施来避免丑闻。马蒂尔德·斯坦格森意识到他应该害怕鲍尔麦耶的胆大妄为，就让他进入了他的房间。这就是无法解释的走廊事件。第三次是他自己安排的约会，在离开斯坦格森小姐空荡荡的房间之前，在无法解释的走廊那个夜晚，正如我们所记得的那样，拉尔桑在他的房间里写了最后一封信，并把它放在桌子上。这封信要求约会，约会的时间和日期由他之后确定，并承诺把他父亲的文件带给他，并威胁说，如果他再次躲避他，他就会把这些文件烧掉。他毫不怀疑这个卑鄙的家伙掌握着那些珍贵的文件，他这样做只不过是在重复一次著名的盗窃案，因为他早就怀疑是他自己，在他自己不知情的帮助下，很久以前从他父亲的抽屉里偷走了那些著名的费城文件，而且他非常了解他，他认为如果他不屈服于他的意志，那么多的辛勤工作，那么多的努力和那么多的科学希望，很快就会化为灰烬。她决定再次和那个曾经是她丈夫的男人见面，面对面地，并试图说服他。我们可以猜到发生了什么：马蒂尔德的恳求，拉尔桑的残暴。他要求他放弃达尔扎克，他则向他宣告他对达尔扎克的爱，然后他伤害了他
他的想法是把另一个人送上断头台，因为他很狡猾，他戴在脸上的拉尔桑警探的面具会救他，他想，而另一个人这一次也无法说出他是如何度过他的时间的。在这方面，鲍尔麦耶已经采取了预防措施，而灵感是最简单的，正如年轻的鲁莱塔比尔所猜测的那样。拉尔桑像勒索马蒂尔德一样勒索达尔扎克，用同样的武器，用同样的秘密。在像命令一样紧急的信中，他声称愿意谈判，交出过去所有的情书，尤其是愿意消失。如果他们愿意为此付出代价的话，达尔扎克必须去他设定的约会地点，否则他就会威胁说，如果他不参加，第二天就会公开这件事。达尔扎克屈服了，就像马蒂尔德必须忍受他强迫他参加的约会一样。而且，在鲍尔麦耶扮演马蒂尔德的凶手的同一时刻，罗伯特·达尔扎克在埃皮奈登陆。在那里，拉尔桑的一个同伙，一个奇怪的人，一个来自另一个世界的人，我们有一天会再次见到他，强行扣留了他，并让他浪费时间，等待着那个被告明天无法解释的巧合，让他失去理智。只是鲍尔麦耶没有算到我们的约瑟夫·鲁莱塔比尔。现在黄色房间之谜已经解释清楚了，我们就不再一步一步地跟随鲁莱塔比尔去美国了。我们了解这位年轻的记者，我们知道他拥有何等强大的信息获取能力，这些能力就储存在他额头那两个凸起之间，足以让他发现斯坦格森小姐和让鲁塞尔的整个冒险经历。在费城，他很快就被告知了关于亚瑟·威廉·兰斯的事情。他了解了他的自我牺牲行为，但也了解了他想以此换取的东西。他与斯坦格森小姐结婚的传闻，很久以前就在费城的沙龙里流传开了。这位年轻学者的不够谨慎，他对斯坦格森小姐无情的纠缠，甚至在欧洲也是如此，以及他以消除痛苦为借口过着放荡不羁的生活。所有这些都不利于亚瑟·兰斯给鲁莱塔比尔留下好印象，因此可以解释他在证人席上冷淡地向他问好的原因。他立刻判断出兰斯的案件与拉尔桑·斯坦格森的案件没有关系，于是他发现了鲁塞尔和斯坦格森小姐之间那场可怕的恋爱纠葛。那个让鲁塞尔是谁？他从费城到辛辛那提，以相反的顺序追溯了马蒂尔德的行程。在辛辛那提，他找到了那位老姨妈，并设法让她说了出来。鲍尔麦耶被捕的故事对他来说是一道照亮一切的光。他得以在路易斯维尔参观了那座神父住所，一栋朴素而美丽的殖民地风格住宅。他确实没有失去任何魅力。然后，他放弃了斯坦格森小姐的线索，重新拾起了鲍尔麦耶的线索。从一个监狱到另一个监狱，从一个劳改营到另一个劳改营，从一桩罪案到另一桩罪案。最后，当他返回纽约码头登上前往欧洲的船时，鲁莱塔比尔已经知道，5年前，鲍尔麦耶也是在这些码头登船的。他的口袋里装着一位名叫拉尔桑的新奥尔良体面商人的个人文件。他杀害了这位商人。现在，你们知道斯坦格森小姐的所有秘密了吗？不，还没有。斯坦格森小姐和她的丈夫让鲁塞尔生了一个儿子，一个孩子。这个孩子出生在老姨妈的家里。他设法让美国没有人知道他的身世。这个孩子后来怎么样了？那是另一个故事，我以后再告诉你们。大约在这些事件发生2个月后，我发现鲁莱塔比尔忧郁地坐在法院的一个长椅上。怎么样？我对他说，您在想什么，亲爱的朋友？您看起来相当悲伤。您的朋友们怎么样了？除了您，他说，我真的有朋友吗？朋友，
我希望达尔扎克先生是您的朋友。是的，当然。还有斯坦格森小姐，顺便问一下，斯坦格森小姐怎么样了？好多了，好多了，好多了。那么您不应该这么难过。我很难过，他说，因为我无法摆脱黑衣女士的香水味。黑衣女士的香水味，我一直在听您谈论这件事，您能不能一次性的向我解释清楚，为什么一种香水会如此持久地困扰您？也许有一天，我的朋友，也许有一天，鲁莱塔比尔说。然后他深深地叹了一口气。